候鸟的迁徙是大自然赋予的智慧，人类的漂泊则是将迷失的自我寻回。冰箱上的字条，包厢里的狂欢，构建起孤独的时空错位。我的明天我从不期待，所以现在我只想要寻到最后一丝的温暖滋味。上期视频评论区有小伙伴点名了《候鸟》这首歌 ，OK， 那么本期视频就立刻安排藏在歌里的故事，五月天《候鸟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咸鱼。五月天的《候鸟》收录于2001年发行的专辑《人生海海》。作为蓝三时期，也就是五月天前3张专辑时期的作品，这首歌也蕴含了他们最初的创作表达。如今我们很多人说五月天不够摇滚，或者说他们是被流行包裹的假摇滚。但当我们回顾这个乐团最开始的音乐旅程，去看蓝三时期的他们，还是有很强的摇滚底色的。首专第1张创作专辑聚焦个体情感与生活碎片，第2张爱情万岁解剖了爱情的多面性，而人生海海这张专辑则将视角扩宽至这个社会、这个世界的集体迷茫。人生海海是一句闽南语，大意是人生像大海一样茫然无际，没有固定的方向，总是起起落落。这张专辑诞生于2001年，恰逢世纪交替的迷茫期，所以关于坚持自我、拥抱不确定的探讨也非常具有时代特色。虽说此后的五月天延续了热血的基调，更加大众化，但人生海海的蓝三气质，那种粗粝的摇滚质感，还有对自我的探讨也非常深入人心。让我们聊回专辑中的《候鸟》这首歌。《候鸟》最初是五月天为同名电影创作的主题曲，这个电影由刘若英、黄品源主演，讲述了移民家庭的情感故事。这首歌其实也是相当呼应专辑主题的，它以候鸟迁徙为隐喻，探讨了人际关系还有家的概念。歌曲的歌词大多有一定的抽象元素，所以我只想以我的理解来分享我听到的故事。如果在这首歌里你听到了不一样的感觉，也欢迎在评论区留下你的故事。候鸟迁徙很容易让人想到一个人从原来的家到另一个地方去，也许是外出务工，也许是游子求学，也可能是想在别的城市寻找更多发展机会。迁徙总是给人一种很遥远的感觉，但这种距离感在这首歌里并不是以物理意义上的远近来衡量的，它更像是人际关系的疏离，还有内心归属感的迷失。候鸟迁徙或许映射人与人交往中周期性的冷却与热情，飞过那片茫茫人海，下个路口直走或转弯，点出人生选择的迷茫与不确定性。我们期待候鸟归来，其实是对温暖的渴望。冰箱上有字条，桌上有菜，刻画了一个看似完整却空无一人的家，讽刺日常生活中的情感隔阂。这种家没有感情支撑，所以显得非常冰冷，尤其是枕边的人一直在换，更是体现出情感的不稳定性。电话里的独白是无法传递的真实自我的表达。陌生的阳光照在床单，或许是一夜情后的空虚。长大太慢，老得太快，我的明天从不期待，直抒胸臆了对时间流逝的无奈与对未来的迷茫。而整首歌落脚于寻找一丝最后的温暖，也是对生命本质的叩问。结合这些理解，我想象出了这样的一个故事。在一个空荡的客厅里，冰箱上贴着一张字条，餐桌上盛着未动的菜肴，像一场无人赴约的盛宴。电话听筒垂在桌角，重复播放着无人应答的留言，记得吃饭。另一边，城市的霓虹在午夜涨潮， KTV 包厢里歌声与酒精交织成浮沫。有人醉倒在沙发上，呢喃着旧爱的名字，有人点燃香烟，若有所思。而歌曲主人公在跟着音乐狂欢。凌晨3点，陌生的床单裹住疲惫的躯体，不知道过多久，阳光从窗帘的缝隙刺入，枕边人的轮廓已经模糊不清。他想起昨夜缠绵的温度，不过是2只冻僵的候鸟在暴风雪中借助彼此的羽毛取暖。天亮后又要各自坠入茫茫云海。生命的答案就像候鸟翅膀下的风，永远在迁徙的途中，白天吞噬黑夜，黑夜又撕咬白天。有时他觉得自己就像困在玻璃迷宫里的鸟，撞向每一扇名为明天的玻璃墙，却只留下空虚的血迹。我到底是谁？从哪里来？要到哪里去？歌曲主人公问过自己无数次。曾经的他踌躇满志飞向远方，他飞过写字楼的一扇扇窗，飞过便利店24小时不眠的招牌，飞过陌生人的拥抱与告别。迁徙注定是一场徒劳，春天永远在下一片大陆徘徊。每次以为到了终点站，结果还是零星的温暖。最后他还是回了家，但再次看到了冰箱上的字条，电饭煲里的饭依旧准备着，仍有余温。他突然流泪了。原来这个世界上最锋利的醒悟，就是有人曾为你预留过一顿饭的温度，而你却飞得太远，忘记了归巢的路。藏在歌里的故事，我是咸鱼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回我那天，茫茫人海，下个路口只准我转弯。长得太慢，老得太快，等得太久，结果太难猜。我的故事被风吹散，我的明天我从不期待。所以现在我只想要寻找一丝最后的温暖。